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能凭风吹半夏火出圈，并夺得白玉兰最佳女主角奖吗？出道17年的赵丽颖，凭借转型之作《风吹半夏》入围白玉兰奖的最佳女主角，这是继2015年《花千骨》之后，她的第2次提名。此次一起角逐奖项的还有《理想之城》的孙俪对手的谭卓、县委大院的吴越和人世间的樱桃，可以说是竞争异常激烈。不但入围的剧集都是2022年度的爆款，而且入围的女演员们也都是圈内有口皆碑的戏骨。作为85后大花里连续2次提名白玉兰奖的女演员，颖宝付出的努力还有转型的决心，大家都看得到。那么为什么赵丽颖能凭风吹半夏再次火出圈？许半夏的魅力究竟在哪里？今天就让我们来聊一聊。3条故事线交叉，描绘90年代女商人的形象，不只是重力，也重义。2022年11月末开播的《风吹半夏》可谓是火出圈了。除了各大平台转播造势外，向太更是实力打 call， 可见其火爆程度。就连向太这样的女强人都直呼看了停不下来。豆瓣评分8.2的《风吹半夏》是傅东育和毛威继理想照耀中国后的又一次合作。该剧改编自阿奈的小说《不得往生》，以90年代改革开放浪潮为背景，以时间为轴线，叙述了一群有志者在时代浪潮中寻求生存发展的故事。在这样一部类型为现实、商业的剧中，我们看到的是一条以许半夏、赵丽颖式为核心的北边5人组合赵磊、李光洁式，许半夏的左膀佟潇琪、欧豪式，右臂陈宇宙、黄登登式搞废钢到开钢厂的事业线脉，其中穿插着各条个人的感情线，甚至是生命线。故事开篇就交代了许半夏、佟潇琪、陈宇宙3人的草根出身。佟潇琪母亲重病，许半夏和陈宇宙在她走投无路，不得不偷挖井盖救母的时候，带她拉废钢分钱。而佟潇琪在许半夏老公出轨时，无意误伤致使其残废后，被判入狱5年。出狱后，又与他合伙干起了倒卖废钢的生意。后来北边5人组5建设刘威氏、冯玉任重氏、裘必正、冯嘉怡氏、郭启东、宋希氏和许半夏，通过5建设在交流会上的渠道分享，一起去北边进口废钢。没想到等待他们的是一场骗局。许半夏这时很艰难，他不愿两手空空的回国，只能留下来搏一搏。此时冯玉给他在楼下中餐馆打了一份饭，让他在寒冷的北边有些许温暖。这也是后来许半夏和其余4人闹掰，却始终记着冯玉，在冯玉困境中甘愿拉他一把的原因。从一整个故事脉络中也可以看出，大家无论是合伙从北边收废钢倒卖，还是后来的合伙开钢厂，都强势突出。许半夏从北边的废钢渠道中分出份额给其余4人，拉他们合伙干，不仅是有商业成分在，也有情义在。还有一条是穿插在剧中的原生家庭线。许半夏爸爸从他一出生就对他怀有不满，因为他妈妈难产没能挺过去，于是他爸就给他取名半夏，寓意生半夏毒。这一点其实跟花千骨有点异曲同工之妙，可以说这段亲子关系是比较疏离的。长大后，许半夏只是以前尽子女的义务，没有寄托过分的感情。他爸许友仁、王劲松氏则叫他苦儿姐。只是2人的感情在日积月累的过程中慢慢发生了改变。从一开始许半夏为筹建堆场回家借钱，他爸执意不肯出手，在后妈的示意下，硬是要抵押房子才愿借钱，期间表现出来的感情凉薄。直至后来许半夏钢厂经营困难，许友仁担心的给他送钱，从不愿出手到主动解围，可以深刻体会父亲对他前后态度差距之大。许半夏做到了让他爸放下芥蒂，真心对他。正所谓真心换真心，也是这部剧向我们传达的重情义，不只体现在友情和爱情，也体现在亲情。
而赵磊这条线为我们演绎了什么是成年人的极限暧昧。他一开始在交流会上为许半夏的信誓旦旦、真诚所吸引，其余4人均没有得到他的资助，他唯独将15000份额的买钢款授意给了许半夏。正如武建设所言，是赵磊铸就了许半夏的空手套白狼，也是赵磊见证了许半夏的钢铁飞升之旅。许半夏用他的3寸不烂金舌获取了赵磊的信任，后来赵磊则因为个人魅力喜欢上了他，对他不离不弃。当竞标省2钢的时候，他不忍他落入老旧钢厂的虚幻困境，冒着决裂的风险放弃竞标，绝不枉费许半夏的信任，但也能知晓赵磊何等重情义。信任和情义是双向的，生意场上如此，生活中也如此。冤冤相报何时了？各自算计，大家都站不了好，只有团结起来，互帮互助，大家都能在其中实现共赢。许半夏的爱情、亲情和友情线都非常丰满，处理得十分妥帖，这也是向太称赞的原因吧，像极了年轻时的他。这张图片在某些侧面与向太年轻时候真的非常像。许半夏的事业线告诉我们，成功需要实力、能力、魄力，也有运气。网上流传甚广的一个片段，许半夏为了参加交流会做足了功夫，不但准备一堆土特产，还拉着小童一个房间一个房间的敲，自报家门，再备上礼物，给留下深刻的印象。这也是为什么他能在交流会上巴结老大哥武建设，占份额，拉小洋人赵磊入伙的原因。这些都是他业务上的能力。一个人要有过硬的能力，才能跟大佬搭上边，获取信任。再来就是团队合作，许半夏跟陈宇宙、童潇齐3人分工明确。许半夏负责拉业务、筹资金，四处借钱开堆场、建码头，能筹到钱是本事，敢于放开手干又是一种魄力。而在这里也需要运气。许半夏能够成功，也正是因为他既具备敢想敢做的能力，也拥有不服输造就的运气。他跟着大家去北边进废钢，大家齐齐被骗，押金无影踪，纷纷回国时，只有他一个人，深知压力巨大，一定要找到废钢渠道。也正是他的坚持，碰运气遇到了之前的骗子妮娜，才得到妮娜舅舅的军队废钢渠道，为他的钢铁王国带来生机。后来他与大家一起开钢厂，也是他重情义，想完成小陈的心愿。面临资金周转的困境，他放手让小苏去做互联网，也是属于一个领导者的远见。最后小苏回报他的2000万以及他的股权赠与，都是属于一个前辈的风范。陈宇宙是找场地、管财务、监工，童潇齐则领导一群出狱的兄弟经营一个车队，有活就接，有货就拉，为堆场免费做劳力，期间发不出工资，吵啊闹啊。连野猫孙千世都在疑惑，为什么童潇齐这么维护许半夏，是不是因为喜欢他？童潇齐却坦言，他们3个早已是亲人。如果一个企业家是像旧时代的裘必正，那么他终将是走不长远。他因为下属的才干启用，却背地里调查对方，不给予信任，也没有真金白银的赏识，那么再能干的下属也不能为之所用。公司税务出事了，他却2次3番的推脱，让北边5人组里的郭启东顶罪，就算逃过一时，也不能逃过一世。再者，他并没有自己的谋略，事事依托他人，表面上是跟着做大事，实际上却是见风使舵罢了。成功的必然性，在努力造好船，借好舰时，就之欠一把东风。与其说看风吹半夏是一部特定背景下的好剧，不如说我们也是在看人做事。资本与良心，孰轻孰重，不能光靠法律定夺。生意人重利，这一点我们知道，可一旦没了良心，注定是走不远的。老大哥武建设就是一个反例，他过于看重面子和钱财，罔顾环保，最后自食其果。他在竞标钢厂获胜后大肆签订合同，不顾老旧设备的生产能力有限，强行生产，同时为了省钱，故意不开净水设备，让污水直接流入田河。
这事儿在裘必正的助推下终于曝光，东窗事发。如果他能听裘必正的劝阻，花费些许钱财更新净水设备，为老旧设备更新换代，也不至于将未过滤的污水直接排放入河，致使村里百姓的鱼虾生活用水全都遭受污染。这对人民来说是多么大的财产损失！排放污水，污染环境，建设最终也难逃判刑。而裘必正如果能自主思考，不是听信郭启东的所谓建议，找记者拍下污水井，也不至于去睡牛棚，最后也自降身价，更是因为贪财受贿受到惩处。而这样的错误，许半夏他们也犯过一次。在他们想租下滩涂建堆场时，村长和村民几次三番抬高租价，从原先的20万到27万每月，惹怒了陈宇宙和童潇琪。两人瞒着许半夏，将废机油倒满整片滩涂，致使村民赖以生存的渔业遭到重创。最后，他们虽然如愿地租下了滩涂，却良心难安。后来，陈宇宙一个人守着堆场，跟施工方打交道，因为长期守着被污染的堆场，患上血液病，无药可医，最终去世。这印证了滩涂村里的老人口中那句“他不得往生啊”。如果陈宇宙和童潇琪没有被逼于无奈，没有急切野心，慢慢的和村长商量，双方折价稳妥出租，这一切会不会就不一样了？尽管后来许半夏在村里建宇宙小学，也换不回陈宇宙的命，也换不回滩涂的生态生息。这些赤裸裸的黑暗面，揭示了生意场上那些不光明的手段、不合法的交易，都不应是凌驾在法律边缘，更应是在每个生意人的心中。野心再大，也要顾及生态，顾及法律。法律无边，良心有度。许半夏一直守住良心的底线，重义、重情、重利，是个鲜活的女商人形象。结语：风吹半夏这部剧在现实题材中有现实商业的重基调，同时也为其中人物的情感画下浓重色彩。观众从中观到改革开放初期企业家不易的创业缩影，更从人物身上寻找到共鸣的人。当然，剧中细腻的情感描绘更是一绝。无论是经历了现实因素几度分合，经历异地的许半夏和赵磊的爱情，野猫勇敢认爱童潇琪，还是遇到了被迫婚托的女孩，最终也谈了一次恋爱的陈宇宙，以及寻求爱情二婚的冯玉，他们之间真实又复杂的时代情感印记，唤起了大家的共鸣。整部剧元素丰富，完整中带着记忆。风吹半夏能火出圈，是因为搞事业，却又不仅仅是因为搞事业。而许半夏被赵丽颖演活了，期待白玉兰奖最佳女主角的揭晓。